说很前面直直的，那个叫妄意。我们妄不妄意？所以哦，你看老一辈的啊，说哦，你规规矩矩做得端端正正，哦，人家看了就喜欢。啊，你做的那个不像个样子啊，人家看了就讨厌，对不对？哎，那哪边酸心不哦？讲这个唔好，这个哪个抓起哦，就变大，拢唔做。哦，啊，你只要说规规矩矩啊，哦，不会听这电脑的。哎，你只要细细下讲哦，我这个人哦，一点就诡计的，哦，然后按照哦该怎么做来怎么做，哎，所以老一辈讲还真的哦，很固执的。你把金毛公公啊，你看这个很神气气的哦，这个气势公也不难哦，还是蛮厉害。哦，所以啊，我们就是要了解到，真正的不妄意啊，是从我们的内心哦，哎，真的去做，哦，规规矩矩。